我知道，我一定可以成为他一个人的超人。那年夏天，我爱上了世界上最美丽的女孩。你喜欢勇敢的男生咯？每个女生都喜欢勇敢的男生啊。从现在开始，我绝对不会让眼泪掉下来。阿Sir，是我的男朋友。想变强？来呀！你教我好不好？就算你打赢楚，我也绝对不可能跟你在一起。但我就是喜欢你嘛！你是嫁给我？对呀、啊，我什么都没办法给男朋友比。再见，爷爷姐姐，再见。我没有你同情我，我也没有你跟我在一起，我什么都没有跟你要，什么都没有跟你要。我长大以后成为宇宙无敌超级勇敢的男生，你就嫁给我好不好？好啊。为了你，我要最勇敢。